我就要看看这个单烷基质的生物柴油用在战机上效果会如何。父亲，娘就太好了。哎，你们到这儿干什么来了？他们呀，还不是因为你。我？怎么了？这2个孩子因为觉得你冤屈，为了给你澄清，差点连命都丢了。疯了！啊？把自己整成这个样子，曾兄，曾兄，这2个孩子为了你，差点把命都给丢了，你还训他们？你要再这样，我可对你不客气了啊！你哪只眼睛看见我训他们了？我高兴还来不及呢。你们跟我回红石实验室，我给你们看样东西。走。到了，就上车。你们，哎呀，孩子，你都这样了，注意到了吗？你，父亲，那条路原来就有吗？那条路是，前年修的，他们说是为了方便从南边往里运燃油，那个地图上都找不着这条路。你俩上车吧，上车吧。我说你真的要去芒油啊？听说那边准备打一场大仗啊！我还军纪在身，3个月的老兵一名，自然得回前线。什么老兵啊？这个小同袍跟我一个想法。是。金牌上的名字是假的，可我这个赴华的学生兵是真的。我和陈先生一起走。好啊，你多多保重吧，多多保重，别让我见不着你啊！放心吧。好了，上车。陈先生，王军，保重，保重。大佐、7年前は信じていました。我ら大日本帝国軍人の勇敢さと優れた兵器を使えば、たった数日、数ヶ月でバラバラの中国を支配できると。戦争はまだ終わっておらん。帝国陸軍の奮戦は続いている。私も信じます。帝国軍は必ず勝つと。しかし目下の状況も私の考えを証明しています。苦難と死は中国人をより目覚めさせ団結させるだけだと。なぜこの戦い我々は深みにはまるのか。原因は一つ。中国人が屈服しないから。国家とは何か。実体だけではなく文化と信仰がある。武力は中国という国の実態を破壊できる。しかし自らの文化と民族としての信仰に対する堅持は破壊できない。我々に完全服従させるためには彼らの信念を揺さぶるほかない。彼ら自身の文化に対する信仰を全面的に崩壊させる。大川周明先生が生前言いました。日本はアジアの中心だ。大東亜共栄圏は銃や大砲では語れない。文化的理論を支えにしなければいけないと。岡山君、文化浸透計画は一朝一夕に達成できることではない。しかしもうすでに継続する機会は断たれた。だがしかし今日君が言ったこと、したことは意味がある。
意味はあります。目の前ではなく未来に対して。一峰，累不累？还好。前面就是你说的苗关上月，哎，你看那边，就是看田农户的废院子，已经很久没有人用了，就在那儿，很快就到了。行，来，兄弟，这个你拿着。哎，回去之后，不要告诉任何人我们来过这儿。明白，谢谢。哎，我呀，哎，一峰，你跟着向导一块儿回去吧，我自己进去。啊，这哪成啊？听话，如果3天之内我还没有回来的话，告诉你表姨，我那个家就麻烦他了。不是，一峰，一峰。报告，小路上来了个中国人，说是跟冈山先生有约。嘿，孟先生，没想到你会来。林先生，这算是失约吗？梦梦也没想到，只做学术研究，没有任何政治立场的冈山先生，约个学术会面，不约在学院的图书馆，竟然约在这荒山古刹。林教授不算失约，富华大学所有的这些事，都由我全权代表。孟先生，您来了，我也很开心。孟先生，来，请坐。バカ！搬起来！哎，安登静。来的都是客，何况是孟先生这样的学者呢？孟先生，中国有句古话叫“真人面前不说假话”，我就喜欢您是个真实的人，不像很多中国文人那样虚伪、脆弱。实话跟你说吧。我需要武丁奖，林文月的殷代历法考研究也必须停下来。可这些，您能帮我做到吗？我既然来了，就一定能够帮你做到，但前提是，我要马上见着张启和曾念桥，并且你要向我保证，让他们俩好好归队。你上次已经骗了我们一次了，在我这里，你是一个失去信誉的人。你拿什么跟我们大日本帝国的军人在这里讲条件？孟先生，你看，连这个武父都知道，我要的只是林文月、张启和曾念桥，在我的手里，您放心，他们一定很安全。你的意思，只有林教授可以换回他们俩，是吗？我是富华大学的秘书长，国学院院长，在我手里有几十个像林文月教授那样的大学问家，还有无数的知识宝藏。你认为我不够分量？孟先生说笑了，够。若是孟先生能站出来指出林文月的殷代历法考中错误观点，并交出武丁奖，向大日本天皇效忠，与我携手向世界证明中国历史原本只有2000多年，所谓的三皇五帝、夏商周朝全都是谎言，那孟先生太够了。冈山先生，我劝劝你们，千万不要再沉迷在自己编织的谎言里了。它永远只是个幻象。
我们中华民族泱泱5000年的历史啊，不是你的一派胡言就可以让它消失不见的。你自称是个学者，可你连作为一个学者最起码的求真务实的精神都没有啊！你也太不了解我们中国的学者了。你以为就凭他，啊？呜呜喳喳说几句荤话就可以把我吓着吗？不妨实话告诉你，我这次来如果带不走这2个孩子，我根本就没想着活着回去。孟先生，您不应该这样自私呀，不应该有这样的想法呀。您就算不为自己考虑考虑，你得为你的亲人考虑考虑吧。张启、曾念交、萧洪恩可都是你的亲人呐，带上来。姨父，洪恩，姨父，他们没伤害您吧？孟无染在你手上，就不用担心凌文月会做出什么对你不利的事。如果不放心，这事我来办。但是这个萧记者我要带走，他对我还有用。对不起，姨父，真的对不起。洪恩啊，人不怕犯错，怕的是知错了再错。还记得你小的时候背得最熟的那篇课文吗？肖主编，走吧。去吧。姨父，你们一定照顾好自己。这就是新修的那条路啊？是，先前是绕到巴莫路远，现在走宛丁龙岭，5天就能到达昆明。主座，刚刚过去那辆油罐车也是咱们的。如果中印输油管道畅通了，静安的油就不好卖了。抓紧运油，能抢多少是多少。这条路一定要给我保住。主座放心吧，地图上压根儿就没有这条路。白珍珠同志，我问你，组织交代给你的任务是什么？大师之所在，便是中华文脉之所在。我的任务是保护好复华大学的先生们，尤其是林教授、孟教授等人。珍珠同志，你知道吗？现在国民党张发奎部与日军对战，一路溃败，致使日军向西深入，已经占领了贵州独山。后日军虽忌惮深入内地过远，不利作战，撤出了独山。但是不是转而进攻昆明，不堪明了。所以现在的形势对我们来说非常严峻。组织要求我们尽快在西南农村建立起可靠的战斗基础，应对日军可能对云、贵、川的进攻，以及未来国内的重大事变。
国内重大事变。我也通过我父亲白飞了解到一些国民党内部情况。因为美国人的介入，现在重庆政府提出与我党重新谈判，但很显然，蒋对我党提出的民主联合政府提案，并没有太大的诚意。针对现在的国内战争局面来看，国民党军队战略策划失误，战术失败，导致在和日军的作战中节节败退，针对日军大幅南侵。我党的方针是，国民党丢掉哪里，我们就要夺回哪里。国民党丢掉哪里，我们就要夺回哪里。对，现在滇缅边境的芒友反攻战马上就要展开了，组织上会派2位地下交通员和你一起执行任务。好了，下来吧。哎呀，来，从这儿上来。哎呀，看看，看看。你们看吧，这个是发动机的实验室。大师，啊，好。怎么样？这就是孟伯伯给您建的废氢实验室啊！哎，你不要把功劳都归到这个孟中堂身上，那还有白督办出的钱。这个地方虽然小，但是五脏俱全的，而且，它是建在地下，安全。先生，这是涡轮发动机啊，进气道、燃烧室、涡轮、尾喷管，这属于热机。它做工的原则是在高压下输入能量，低压下释放能量。是。哎，队长，那不是你之前写的齐奥尔科夫斯基公式吗？用上了。有没有可能再加一个加气燃烧室？你说什么？就加在涡轮跟尾喷管之间。要增加推力，就必须增加温度和增压比，这样就会消耗很多动能，油耗会大得吓人。不过这些年，先生一直在琢磨这个，也一直在研究桐油。队长，你这些年也在寻思涡轮发动机的事儿，你当了3年机械师，也是为了这个吧？哦，对了，父亲，这些是我这些年搜集的国外最新机型的资料，您看看有没有用？哦，这么多。是。还有这些，是队长的，费了可大劲带过来的。哦，我想象中涡轮发动机的设计图，请先生再给我批一次卷。批什么卷？嘿，我现在我都不知道我是谁。我演了半辈子的曾木这个人，演不动了。以前还想着要恢复自己的名士，自从破山走了之后，我想明白了，姓什么叫什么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现在是中国物理的命，而且我还是物理学的斗士。只要能把这个涡轮发动机研究出来，我死而无憾。父亲半生所愿，就是以自己的真实姓名发表学术文章，能用自己的姓氏回韩伦城。
祭拜母亲和曾家。那都不重要，不重要。张琪啊，知道了我的身世之后，你是不是觉得我冒名顶替很卑鄙啊？让你失望了吧？不说算了。我说，我失望您76尺讲台，气视您如兄如父的学生，躲进大山里，看似思过，实则过上加过。无论您姓什么，血管中西，半身育人的是您。我知道先生心中有负，西山好这回破山的，这些年先生必然已经算了无数遍，明知道自己没有算错，那更应该向那些真正的罪魁祸首去问责，来祭奠破山，还有海伦城的亲人们。学生都没有泄气，先生怎么能退缩呢？父亲，父亲，说得好，说得好。无论您姓曾还是姓钱，您始终是张启的先生。来，知道这是什么吗？啊？西山号，没想到吧？西山号退役的第2天，我就跟教务长申请，把他交给我父亲了。这都不算什么。来，等一下啊，等一下。哎，啊，哎呀，看看这是什么？父亲负气出走，天下人皆知，海棠就提议由父亲把武丁甲带出赴华，我附议。海棠的主意，小姑娘长本事了。那这段时间，真是让先生担了重责。哦呦，还外道了，还担重责？那你们家海棠拿着它不担重责啊？啊，你先生拿着你就这么客气？切！我跟你说，要论藏东西，谁都藏不过我。先生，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们猜猜，那是什么东西？认识吗？这是 B25啊！哎，对喽，哼，我厚着脸皮管酒厂要过来，我想研究研究那发动机怎么改法。哎，我把它改成蜂窝式弹夹了，能化25枚55千克弹，或是2枚500千克弹。父亲，您哪来的挂弹啊？那挂的都是假的，做做样子。那西山号也是空的？对，就是做做样子。嗨，它就是个驱逐机，又没有轰炸功能。再说机型太老了，
没有改的余地了。那都还能飞吗？这叫什么话？你以为老子在这儿是玩标本的吗？2架飞机都能飞，就是没有燃油。你怎么想啊？今天那条公路让我有点担心了。公路？床头云间缝隙，让思念无法藏匿。人是你，情是你，万物是你，而我一起沉寂记忆里。微风轻轻，时间消失，我追寻你千万里。这叠行一架架的纸飞机，就把约定再记忆。可考甲骨刻字上有近100条，记录伤亡武丁与王后父子，甚至记录了父子是否牙疼。以后帮林先生做事别喝他的茶，他喜欢浓茶，你每次喝了都是这口。中国国民对于西洋的文化由拒绝而屈服，对于固有文化由自大而自卑。中国从前的命运在外交，而今后的命运则全在内政。中国国民党是领导革命建设的国家的总机关，是中国唯一的革命政党。唉，我念不下去了。难怪老孟说，以国家领袖出版这种著作，简直就是胡说八道。吴冉说的对，蒋介石写这本《中国之命运》，等于是公开的、全面的向共产党宣战，令人堪忧啊！进来。爸爸，学校门房有一封您的电报。电报？坏了，吴冉出事了。我就知道会出事。他不让我说，让我瞒着你们，说怕耽搁了林先生的书。现在该怎么办？该怎么办？艾菊，你别着急。日本人一直怕的就是殷代理法考的发布，现在书没发表，老林也一直在这边，所以我相信老孟暂时不会有事的。我现在就过去，把吴冉换回来。他们点的就是我的名字。不行，林先生你不行，老孟他去，就是为了你。爸爸。要去，我跟您一起去。你怎么能去呢？你还是个孩子。下午有个班车去龙陵，到龙陵之后，我再想办法换车去那个苗关。你们俩谁也不能去。冈山信一的用意非常清楚，就是用老孟做威胁，就是为了阻止你发表殷代理法考。老孟之所以替你去滇西，也是因为殷代理法考，孰轻孰重，你难道不清楚？殷代理法考是可以延迟出版的。但是人命关天啊！孟无染像老母鸡一样护了我们这么多年，不能因为这件事情让他搭上自己的性命。老孟要救，殷代理法考也要准时出版。这样，我替你去一趟红石。
岗上点的就是我的名字。那我跟你一起去。你，钱英，殷代立法考的发表就交给你和海棠。记住，一天都不要拖。海棠，师母，您留下来发布殷代立法考。林伯伯，我跟你去练习。你怎么来了，妈？你是不是知道了张启还有你爸的事儿了？张启，他怎么了？我告诉你啊，你可不能去。你爸离开的时候，我就知道他是抱着必死的决心，他就是为了要保护林先生跟你。你要是去了，那他不是白白送死了吗？是啊，别急。3年前，张启就有所准备了。您放心，只有我去才能救爸爸。海棠，有件事情我一直放心不下。日本人虽然看似步步紧盯的要抢武丁甲，但我认为那只是一个幌子。他们的目的绝不是为了要抢一件文物那么简单。这些年我明白了一个道理：武丁甲固然重要，但是研究它的人更重要。不管是康先生、林先生，还是孟伯伯、曾先生，他们才是国之至宝。武丁甲在这个乱世出现，最大的作用就是护佑国之文脉。金先生当初设下此局，正是在这些研究中华文化起源的先生们有难之时，就启动计划。武丁甲交给我来处置，你就安心去滇西查出西山号的问题。武丁甲并没有丢失，它被我藏在了稳土的地方。冈山一直在阴谋推论文化侵略，抢夺武丁甲只是一个幌子，他真正的目的是阻止林先生发布殷代立法考。伯伯，让我跟你去滇西，现在到了请君入瓮的时候了。不行不行，你不能去。你们说的这些我都不知道，我就知道去了滇西的人现在都不知生死。没事，我看这事儿还是得求助政府吧。啊，你们说呢？啊，大家都在啊。我来陪林先生和海棠去滇西。你一定要注意安全啊！钱英，在家听妈妈的话啊，把他们都安全的带回来。好了，放心吧。乖，钱英。南山，一定要小心啊！辛苦你了。路上注意安全。哎，伯母，你好好照顾自己。让我回来啊。走了。爸爸，路上小心。妈妈，爸爸他们一定会平安回来的。对，他们一定会平安回来的。只是，日本人已经打下了贵州，如果滇西这一仗再打不赢的话，咱们就腹背受敌。假如日本人真的打到昆明，咱们怎么办呀？咱们中国人都是有骨气的，自古天子守国门，君王死社稷。咱们家门口不就是滇池吗？以死明志。妈妈，但我认为，中国读书人除了冷静地选择牺牲之前，应该战斗，直到最后一口气。你们年轻人确实比妈妈更有勇气，更有智慧。那好，殷代立法考的战斗，就咱们母女俩一起打了。不到胜利的那一刻，绝不放弃。嗯。
珍珠小姐，之前你一直保护我跟张琪，这一次还要麻烦你跟我们一块赴汤蹈火。你不是要请君入瓮吗？入瓮之后，你、林先生还有孟先生，未必能捉得住他。我当然得出一份力啦。其实，在北极阁，你也保护过我们。我常常感觉到，你身后有一种莫名的力量。如果我没猜错的话，这应该是一种强大的信仰支撑吧。珍珠小姐，我也想跟你一样。海棠，我们是好朋友，遇到问题当然应该一块儿解决。你这次可以冷静地去滇西配合张启的计划，就说明你不必希望如我。我相信你只会做得比我更好。林先生，啊，我让我家老头子用运输机把我们先送到龙陵，这样是最快的。谢谢，只要能够尽快到达苗关就好。但现在日本56师团驻扎在苗关附近，我觉得我们不能自投罗网。看来我们需要更多的帮手。有一个人，你一定愿意见到。鄙人新任本支青年军政治部主任，今天也是第一次与各位袍泽见面，有些话我这个当主任的需要跟大家讲一讲。肖总编最近表现不错呀，陆主任很满意。这次陆主任特地邀请你来详评，是想借用你的妙笔。孟海臣是这支青年军的教官之一，从空军调来教授陆对空防御理论。肖总编亲手将孟秘书长引荐给日本人，照片都拍下来了。肖总编是聪明人，必不至于在孟教官面前自曝其短。等青年军的报道写完了，你就可以回昆明了。大家都是青年才俊，为抗国难，弃学从军。我们青年军啊，首要一点就是要坚定的、全心全意的报效党国。现在的日本已是强弩之末，我们与土共势必会有一战，所以各位要做好与共产党殊死一战的准备啊！本次集训后，优秀者会被空运到印度继续深造，以期各位都会成为青年军的干部，成为党国的栋梁之才。徐科长，点一下名，大家互相认识一下。林先生，这玩笑开大了吧？今天你不把东西交出来，你走不了。肖正轩到。王品仙到。周越到。宋子香宋子香。风雨起，它荆棘。
正义正朝夕，儿女情，泪别离，问归期，无尽期。新年一场热血，生与死魂一缕，赤诚雨的花开满地。你看那铁汉刚强怒举，书生笔抵追求，不舍山河石板曾平静一生，阑珊回眸念旧中存心，天边流。新年一场热血，生与死魂一缕，赤诚雨的花开满地。你看那铁汉刚强怒举，书生笔抵追求，不舍山河石板曾平静一生，阑珊回眸念旧中